慈云寺月老殿前，桌上摆满饼干、蛋糕。中秋节农历十五日也是月老生日，遇上了节日，信徒来到月老面前，诚心祈求好姻缘。听说好像这边也有月老，也算好像也蛮灵的，才会来这边看看。对对对，因为它主要它是在一个比较边边的地方，其实你没有抬头仔细看，或是看到那个求姻缘的看板，你不会发现哦，月老在这边。月下老人是掌管婚姻之神，也是人间俗称的媒神。由于基隆月老庙比较少，慈云寺设置了月老殿，让信徒能够求姻缘。龟头壳的白头毛、白手手，啊，倒手摕一个姻缘簿，加手也一个拐杖，哈、哦。外头老人吼，在我国来讲吼，就是婚姻之神，就是伊保庇吼。爱未结婚的人，吼、哦，爱会当打一根吼，会当完成一个婚姻。供桌上摆满了糖果，希望月老嘴甜；带着鲜花，希望能够早日开花结果。但其实拜月老不限这一天。拿的他的贡品就是饼干、鲜花，还有水果哈、哦。这三样，当然如果说能够准备的红线是最好了。就这个。当然庙里面平常也是用这样的有准备在那边，但是、哦、自己准备来比较好，最好是准备整捆的，因为呢这拿回去以后、啊、就是男左女右绑、哦、在、哦、脚踝的地方，那你拿整捆的有好处呢，就是说万一弄脏了啊、哦、自己就换掉，拿这个整捆的换掉就可以了，然后再祈求、哦、把自己的这个名字啦，还有住哪里跟月老表示一下，然后请月老赐予一个很好的婚姻。传说中每年七夕，七夕娘娘会制作一份成年未婚男女的名册，当月下老人收到名册之后，就会按照不同的条件写成配偶名册，然后用红线绑住两个人的脚，让一对对适合男女成为夫妻。记者黄少明这样报道。